我现在辞掉这个党就四分五裂，政治上永远要开始培养接班人。办选记者会上，柯文哲喊话要培养接班人，似乎意识到一人政党困境。十四号深夜也随即在内部群组询问增设副主席有没有法源基础。根据三立新闻独家掌握，要不要增设副主席，最快十七日民众党就会开会达成共识，包括副手吴欣盈、党内准立委黄珊珊、黄国昌以及蔡壁如都在可能名单内。有关副主席的问题哦，党内确实有人提出这样的看法跟建议哦。不过目前现阶段呢，能要凝聚党内的共识哦，相互讨论之后才有可能定案。尽管不把话说死，但双黄两人究竟谁能当柯文哲接班人，引发关注。毕竟去年蓝白谈合作，黄珊珊扮演幕后主导者。但回顾前一天记者会，却是黄国昌做 C 位，整场主导发言，黄珊珊只负责帮忙补充。台湾民众党到底党主席是姓黄还是姓柯？到底这个黄又是黄珊珊还是黄国昌？大家搞不清楚。尽管柯文哲被外媒评价是黑马，但败选第一时间就有柯粉哀嚎，低估基本盘实力。如何开疆辟土、强化组织也是关键。尤其柯文哲这次得票六都都突破两成，台中、桃园更达三成。2026议员选战，外界评估可能大量提名，攻城略地。尤其这次选举补助款，光柯文哲个人及政党票四年加总，党库就进账7.1亿。除了加强地方组织部件，更能当作选战粮草。这么庞大的一个政党补助款，应该把一半以上花在所谓的组织资源上面，甚至有四分之一应该花在人才的培育上面。选后吃下7亿大补丸，能否把钱花在刀口上？党内如何不再内耗？攸关到党还有没有下一个四年？三立新闻黄成波、邓美君台报道。